检查无异常后，接通电源，将面粉、添加剂等加入料桶。启动后不可将手和其他东西伸入料桶内，以免伤人或损坏机器。运转一至两分钟，再加入适量的水。也可先将面粉加入料桶，再将水和添加剂充分混合后加入。待搅拌均匀后，提起挡料板，搅拌物便可自动排出。